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佩玲，欢迎收看《地球证词》。今天播出的纪录片是《冰绝动物复育计划——大红鹤》。这部纪录片介绍了栖息在地中海地区的大红鹤，过去因为栖地的破坏，数量骤减。现为有一群保育人士积极保护栖地，协助大红鹤繁殖生存。今天很高兴邀请到屏科大动保所裴佳琪老师来到现场。裴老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在这部纪录片里它就是介绍到法国南部还有在意大利地中海沿岸这些大红鹤复育的一些情况。那在地中海这些地方，这个是它主要它是留鸟居住的地方吗？其实主要的是它的繁殖地了哈，那也是它的主要的栖息地也没错，因为部分的族群或者是部分的个体，它还是会有季节性的迁移，往这个地中海的南边哈，甚至北非去移动哈。那但是它的移动的距离并不是那么的大所以它基本上还是在那个范围内移动啊。是，那它这样子这个迁徙的这个路径，有像一般的候鸟都有固定的路径吗？还是它只要就是有食物，哪边有食物就往哪个地方飞？其实候鸟大部分它不是追逐食物，是追逐好的气候。哦，是。对，所以它至于到了那个当地是不是好，并不知道。所以有的时候也是蛮冒险的，就是它离开它的繁殖地，然后开始往南飞，通常都是冬天开始往南飞去寻找比较温暖的气候的条件环境。那当它到达的时候，很可能是几个礼拜或者是更久以后所以它并没有办法预测渡冬区的环境条件是否好了。那这也是为什么在这样子的会迁移的物种，它的保育工作很困难做，就是你不能只照顾到它的繁殖地，当然你也不能只照顾它的渡冬区，你得兼顾了。而且当它整个飞过去，这环境不好的话，天气不合适的话，它可能要继续往南飞，或者是要去改变它的路径。这其实都增加他们在族群上很大的风险。没错，所以确实我们看到很多的这种候鸟它会有固定的路线譬如说往东或者往东南或者往西南这样子飞然后即使在同样一个繁殖地当它开始离开繁殖地的时候，也可能分成好几群到不同的地方去渡冬那这个跟带队的人或者是家族习惯会有很大的关系那因为这一类的鸟通常也都是长寿命的它的有很长的记忆，然后对于去年或者是小时候跟着父母亲走的路线，它都会有很深刻的印象。所以任何这一类的迁移性的鸟类为什么现在对于这一类的鸟类保育工作需要在国际上需要做到跨国很少单一国家能够对于迁移性的鸟类做到很好的保护它几乎都要靠跨国的合作，然后把繁殖地跟渡冬区或渡夏区这一类的环境把它弄好。是，那我们在影片中我看到，为了要去帮助这个红鹤复育，在这个地中海沿岸就帮他们做一些人工的这个鹤巢。那我们看这人工鹤巢，它在做的时候很像小孩子在做这个沙堆一样，而且每一堆其实非常的接近。那在这么密集的这个状况，他们的这个使用方式又是如何呢？通常这种集团繁殖的鸟种那它们通常都会聚集在一起。那聚集在一起有一个很大的好处是，大家可以比较安全了然后这个生出来孵蛋的成功率跟小鸟的存活率也会提高那我们看到他们用人工的一个水桶然后弄那个沙子，然后做成沙堆在自然环境之下，大红鹤就是这样的做窝的。它就是把它在站的位置的周边的泥土把它堆一堆成一个蛋糕状，然后它在那个蛋糕状的上面呢，弄出一个浅浅的凹状的地方，然后让那个蛋让那个蛋不会乱滚，然后它就在上面孵蛋。那确实他们做的确实非常像大红鹤自己会做的窝一样那靠用泥巴。那如果那个泥巴摊掉的话，就再
在捕。所以在影片里面我们也看到啊，它每一只成鸟，因为它是爸爸跟妈妈轮流孵蛋嘛，哈，所以每一次孵完蛋之后的那一只鸟总是脏脏的。哦，因为它就是不停的那个沾到那些泥沙了，维修啊什么等等，所以它等到它离开孵蛋的工作之后，总要花一段时间去好好的把自己的羽毛整理一下。是，那其实这个筑巢看起来也不是很困难，那所有的东西也是就地取材。对。那我们这些人工巢的帮助它的部分是在哪里？其实最重要的是哈，当年哈，他们之所以在一个特定的地方去做了很多的这个巢位哈，主要的是吸引大红鹤到那边去这个做窝生蛋。因为大红鹤这一类的迁移性的鸟类，它们有另外一个特性哈，就是很恋家。哦。它的出生地几乎就是它未来的繁殖地了。是。然后它年复一年的回到同样一个地点，同样甚至精准到同样的一个一个小范围，它回去那个地方去做窝，然后生蛋、孵蛋哈。那所以这么所谓的对于它的那个巢位的忠实度或忠诚度非常高的时候呢，如果你因为当年1960年代、70年代的时候，因为大红鹤的很多的栖息地、繁殖地都被破坏了，哦，它回不去了，它必须得帮它营造一个栖息环境，让它去那边生蛋，它不能让它回到它去年去的地方，因为已经不在了。所以呢，它因为繁殖地的面积大量的缩减，所以呢，大家被迫都没有地方生蛋了。因此，它去到一个新的地方，所以它做了那些假的巢位呢，主要的是吸引他们一些红鹤去。当你有第一批的红鹤愿意进驻了以后呢，你就会开始形成一个群聚效应，然后更多的红鹤就会降落在那边，然后在那边开始生蛋，所以等于是吸引它换一个生蛋的地方，有点就好像帮他们迁村一样，原来的地方已经不能住了，我帮你把房子都盖好，那个地方美美，请你到那里去住。没错。然后这个东西呢，在很多的鸟种呢，它用的吸引的东西不一样哈。有的鸟像大红鹤，你用很多的巢位让它以为，这边有很多大红鹤在这边，已经很多邻居了，对，已经很多人在这边来用了哈，那我也来用啊。那大红鹤当年就是成功的创造了这个条件，让他们从不安全的地方移到安全而且受保护的地方。那之后就发展成现在的族群数量。那这都是拜当年成功的让他们转移了繁殖地的一个很关键的一个动作。是，好像这种会迁徙的鸟类，它的寿命都比较长。那它们大概是会活多久？那还有它们在整个过程中，它可以生儿育女的数量大概有多少呢？大红鹤哈，我现在动物园里面哈，寿命最久的大概是80几岁，活这么久，活到80几岁，我有记载的啦哈，是1930年代的时候，瑞士的一个动物园，他获得了一只大红鹤，那个时候他已经是成年了，我们说他可能是4岁到5岁了。他死亡的，他是在前几年才死亡的，所以子孙满堂了。对，他的寿命可以在动物园里面有80年的寿命。是在野外呢，因为这个计划，因为这个法国的这个保护区，所以他们从1950年代、60年代。70年代开始有出生了以后，他们就开始上角标嘛，哈，上角环嘛，哈，所以大概是从70年代的后期开始上角环嘛，那到现在都还可以看到当年上角环的个体嘛，所以大概也有30-40岁在野外的记录了，所以就跟人的寿命差不多了。对，我想是一样的了。在动物园里面可以活到80岁的话，通常野外的寿命平均寿命会打折扣，大概打一半了哈。所以说40岁到50岁是很合理的。那他们在照顾自己的这个幼鸟的时候，夫妻之间似乎都是分工的非常的好。那像他们在照顾孩子的过程中，我们都会很好奇说，像有些鸟就是一辈子是一夫一妻，那大红鹤的状况是怎样的？而且去看他们这个求偶的时候的这个场面是特别的可爱。是大红鹤，它基本上是同一个繁殖季节是一夫一妻。它花了这么长的时间，又是展示它的羽毛啦，又是摆动它的那个头部啦，又是上下啦。那配对了以后是
那一季节就是2个在一起，然后抚育到那个小 baby 出生，然后小 baby 能够离巢，然后小 baby 到了隔1年要迁移季节的时候，大家再分散。那可是它并非终身一夫一妻啦。所以到了不同季节的时候还是会换。所以他每一季都会再重新燃起热情，再去追求一个伴侣，对，重新展示，重新寻找配偶，对。是。那我们在影片中会看到有一大群的等于小鸟在一起，那不是都应该爸爸妈妈带着孩子吗？怎么会有这种一大群都是小鸟这样子的状况？对，这是跟他们育雏的方式有关吗？对，很有意思哈，因为他们的爸爸妈妈常常要飞很远出去觅食，他的那个繁殖地哈是干的地，至少不是淹水的地方。可是他们的主要的觅食地都是在浅水，或者是1公尺以内的水域吃东西。所以，他会离开小 baby 出去吃东西，然后再带东西回来喂小 baby。所以这个很重要。所以当爸爸妈妈都出去吃东西，在胃里面带食物回来喂小 baby 的时候，小 baby 也会集合在一起。那集中在一起，然后也会有成年的个体轮流。看着，然后小的就集中在一起。那爸爸妈妈回来很有意思的是，数千只的小 baby 在一起的时候，爸爸妈妈怎么找到小 baby？ 对呀，基本上就是靠叫声。小孩子会一直叫一直叫，然后爸爸妈妈很容易就听到他的小 baby 的声音，然后喂东西，喂完之后再离开，再去吃东西。就是虽然有人可以帮你顾，可是自己的孩子还是得自己喂的。没错。那真的我们看到大红鹤它在进食的状况非常的有趣，尤其它的那个嘴巴是有弯钩的，是，然后它就是到水里面去找食物。那如果说是我们把鼻子弯到水里，不是都会呛到吗？对，是不是可以稍微跟我们说一下它这个觅食的食性？对，其实大红鹤的嘴哈有2个很特殊的地方哈，一个就是它的上面的这个上嘴喙啦哈，上嘴喙哈，它跟它的头骨哈不太连接，比较松，所以当它在水底面吃东西的时候，它可以动的，对，它可以这样子的左右来动。是，但是像我们所熟悉的那个黑面琵鹭哈，它就是要把整个头的动，对，整个头要这样子动哈。可是大红鹤它可以这样子动哈。然后呢，它另外一个很特殊的地方是，这边都不是鼻孔吗？鼻孔在这边，当它吃东西的时候，它是这样子吃吗？这样子吃的时候，鼻孔就塞到水里面去了。所以确实它的那个鼻腔里面哈会有这个豆状物哈的隆起的东西，可以让它封闭起来，让它在水里面的时候不会呛到。是。然后它基本上还是滤食性的吃法啦，就是说它会把水吸到嘴巴里面去，然后再把它压出来，所以然后它会有把它过滤。然后把大量的无脊椎生物或者是藻类吞下肚子里面去。是，那真的是非常有趣哦。对。那这样大红鹤它们在复育的过程中，非常害怕的就是海鸥。是。那海鸥对它们的蛋也很有兴趣。是。那当这个数量非常悬殊的时候，就必须要对于海鸥的数量有所压抑。是。那在影片中他所提到的一些做法，那是不是可以请老师跟我们说明一下？是哈，那个在大概60年代、70年代哈，那个时候的大红鹤的数量是岌岌可危的时候，那海鸥确实是一个很关键的掠食者。对大红鹤，其实不只是蛋，海鸥也会去吃它的小鸟。那所以对于它的繁殖的成功率影响非常的大。那大部分在这种状况的时候，大家会权衡啦哈，就是说为了濒临绝种动物，在过去哈。大家能够用的方式比较少哈，所以就有的时候就直接用猎杀的，或者是用人道处理的方式啊。那海鸥有好几种方式哈，因为海鸥也是生蛋在地面，所以呢我看过欧美国家有为了降低海鸥数量呢，去在海鸥蛋上面去喷油。或者是薄油，稀的薄油，让那个油呢能够把那个蛋呢给闷死一样。哎，那也有直接用毒饵去让海鸥吃了以后就死亡啊。那我猜当年他们在法国那个复育基地大概都用过这一类的方法，降低当地的海鸥的数量啊。是。那现在碰到这样子的状况呢，我们能够用的工具会比较多一点的，比如说用驱离的了就是说不见得非得让它不见
而是可以让它不喜欢到这边来对你的受你保护的物种可以不要受到直接伤害，这样的就好了。感觉人道多了。是，所以现在我们现在讲的是大概将近40-50年前的状况的啦。是。那现在40-50年后的现在，我们可以用的工具多了。那因此碰到类似的状况呢，应该也不需要再用那样子的手段了。是。那这个保育的这个计划其实已经有50年的时间了，而且这个保育中心看起来对于大红鹤的复育是已经发展出来一个模式，也相当的成功。那我们可以很有信心的说，这些大红鹤它的这个数量已经是稳定了，它是一个安全的状况吗？其实，在影片里面有特别提到哈，如果你去看那个资料的话，大红鹤现在在全球的数量大概是50万只到70万只之间大家的估计哈，这个数量大家会觉得相当多啦。你看我们的黑面琵鹭就是数千只那大红鹤可以到数十万只哈，可是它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么多只的大红鹤，它的繁殖地点也就是那几个地中海沿岸那几个地方所以它的繁殖地点非常少，不超过10个地点，太过集中了，非常集中。是，所以呢，它有没有能力把它再分散不知道但是以现在的状况来讲，它任何一年某一个繁殖地点出了什么问题，譬如说我们现在看到的观光的压力啦，这个机械什么轻航机啦，在那个西湖上面飘来飘去啦，对它的影响都是立刻就能够让它一年的那个婴儿的数量从数千变成数百，1/10不到了那就很恐怖了。所以它有可能会那个上上下下。像这样子长寿命的动物如果有某一年或某2年它的繁殖数量很少的话，你等到20年后，你马上就看到结果了。是，你马上就看到结果，因为20年后的数量马上就陡降了。所以长寿命的动物呢，常常没有办法说，这10年很好没有问题数量维持稳定50万只可是等到它那一批。出生率很低的那一批变成成年了之后，你会马上看到从50万可能就变成30万。哇，所以每一年都很关键。没错，没错。所以它确实创造了一个很好的案例就是说，对于一个濒临绝种的物种，透过人为的营造栖息地的方式，然后透过大家跨国合作的方式，让它能够有它的渡冬区跟繁殖地都安全，然后让它的数量在短短的。其实也不短了，50年内能够变成现在的这样子的规模那当然是一个很好的案例然后它也吸引了大量的志工的投入这些都是非常好的案例。那我们现在在做像譬如说台湾或者是其他国家，像台湾我们做的黑面琵鹭的保育，其实多多少少也 follow 这个一个模式了只是我们还没有做到像他们那样子的大规模。可是我们也只不过才做了20年嘛，我们还有一段时间要努力了。是，那我们看到这个大红鹤的保育，我们会很直觉的就想到我们自己在黑面琵鹭上面保育所花的这个精神。那如果用大红鹤去类比我们台湾黑面琵鹭的这个保育，老师觉得在做法上是恰当的吗？我们台湾其实是黑面琵鹭的渡冬区啦，并不是它的繁殖地那所以大红鹤的案例在台湾并不是那么好，但是台湾可以当作是一个支持者。因为黑面琵鹭的繁殖地的保育确实需要再加强了。那不过我们也是在最近这几年才搞清楚它到底在哪边繁殖了它到底面对什么样子的问题，为什么它的数量会变成今天这么少那台湾作为一个渡冬区，当然是要大力支持，让它在迁移的过程当中不要突然跑到一个状况不好的渡冬区那台湾的渡冬区能够在最近几年持续的成长，数量成长，也是因为这是一个好的渡冬区，所以很多黑面琵鹭回去之后，会再带他的下一代回来这个地方，有口碑的，有口碑，对，有口碑的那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跨国合作那台湾如果要类比大红鹤的保育行动的话，更恰当的案例，我倒是觉得像石虎这样子的濒临绝种的物种。石虎，怎么说？虽然它不是鸟，然后它也不是候鸟，可是石虎呢，它现在所面临的问题确实跟大红鹤很接近当年大红鹤面临的问题就是人为开发它的栖息地，然后污染，然后这个繁殖条件的恶化，然后这个
大家不在意啊，然后尤其是很多工业区的开发，造成它的西湖跟它的湿地的严重的迅速的消失，而且很多人跟它抢水。很多人跟湿地抢水，把水引给工业区啦，引给住宅区啦，那都没有水到湿地去了哈。是。那这些问题跟石虎倒是蛮类似的。石虎也是在台湾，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栖息地大量被人使用。那过去传统上使用是务农，变成农地了。农地啊，农地说老实话还好，算是比较轻度的改变。可是现在不是了，现在有更多的是开发成工业区了。那个就是它完全没办法生活了，完全的改变了。是。那我们看到在台湾密度最高的北部的北台湾苗栗啦台中啊这一带看到的现象就是它的栖息环境大量的被工业区所使用所占用了那同时呢，石虎我们现在也知道的是，它还面临另外一个更棘手的问题是，很多当地人其实并不欢迎它。即使它是濒临绝种动物即使我们大家都觉得说，台湾人对于濒临绝种动物是会有特别的感觉的可是我们后来发现，很多农民其实并不喜欢它的，因为大家都认为它会偷吃鸡。其实我们后来研究的结果发现，它其实吃的鸡非常少，非常少，不是它的主食，它的主食是老鼠。它其实是吃大量的老鼠。那所以像这样的吃大量老鼠的掠食者，其实对环境的卫生也好，其实是好事情。可是如果弄太多的农药，它没有老鼠吃了，它可能就吃别的。对。然后很多毒老鼠的农药会直接杀死它。对。那很多的农民因为讨厌它，怕它来吃鸡，然后也直接用农药去毒杀它。所以像这样子的议题呢，我们现在才发现。那所以呢，但是它已经岌岌可危了，因为它的数量仍然在持续下降中。所以未来要怎么样子能够让它起死回生？那这个大红鹤的案例里面，倒是一个还不错的，就是全民运动。是。大家一起来，大家一起来，然后甚至大量的这个一般人、非科学家他们都投入大红鹤的这个保育工作，每个人都扮演一个角色。那我们觉得石虎的保育工作未来在台湾，它不是单纯的动物学家或者是任何某一个保育机构的责任了，也办不到了。因为它面临太多的议题了，所以它需要有更多的社会学家来参与了，或者是当地的人在地的农民，或者是在地的人，他愿意爱护这个物种。是，那今天非常感谢老师来跟我们分享我们从这个纪录片里面看到大红鹤的状况，其实凸显出来的就是一个栖地上面的破坏。那在台湾，其实我们在这块土地上的动物也有栖地方面的问题，就像老师提出来的石虎，就是我们全民都应该关心的一个议题。当我们全民都一起在关心这样生物的时候，我们才有可能大家有一个平安的、和平的一个共处的这个空间，才有办法真的去解决这个石虎的这个生存问题。是。那今天再次感恩老师来跟我们分享，感恩。谢谢。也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希望下次同一时间继续收看《地球证词》，感恩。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佩玲，欢迎收看《地球证词》。今天播出的纪录片是《冰绝动物复育计划·大红鹤》。这部纪录片介绍了栖息在地中海地区的大红鹤，过去因为栖地的破坏，数量骤减。
新闻有一群保育人士积极保护栖地，协助大红鹤繁殖生存。今天很高兴邀请到屏科大动保所裴佳琪老师来到现场。裴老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在这部纪录片里它就是介绍到法国南部还有在意大利地中海沿岸这些大红鹤富裕的一些情况。那在地中海这些地方，这个是它主要它是留鸟居住的地方吗？其实主要的是它的繁殖地了哈，那也是它的主要的栖息地也没错，因为部分的族群或者是部分的个体，它还是会有季节性的迁移，往这个地中海的南边哈，甚至北非去移动啊。那但是它的移动的距离并不是那么的大啊，所以它基本上还是在那个范围内移动啊。是，那它这样子这个迁徙的这个路径，有像一般的候鸟都有固定的路径吗？还是它只要就是有食物，哪边有食物就往哪个地方飞？其实候鸟哈，大部分它不是追逐食物，是追逐好的气候。哦，是。对，所以它至于到了那个当地是不是好，并不知道。所以有的时候也是蛮冒险的，就是它离开它的繁殖地，然后开始往南飞，通常都是冬天开始往南飞去寻找比较温暖的气候的条件环境。那当它到达的时候，很可能是几个礼拜或者是更久以后啊，所以它并没有办法预测渡冬区的环境条件是否好了。那这也是为什么在这样子的会迁移的物种，它的保育工作很困难做，就是你不能只照顾到它的繁殖地，当然你也不能只照顾它的渡冬区，你得兼顾了。而且当它整个飞过去，这环境不好的话，天气不，然后它就在上面孵蛋。那确实他们做的确实非常像大红鹤自己会做的窝一样啊。那靠用泥巴，那如果那个泥巴摊掉的话，就再补。所以在影片里面我们也看到，它每一只成鸟，因为它是爸爸跟妈妈轮流孵蛋嘛哈，所以每一次孵完蛋之后的那一只鸟总是脏脏的哦，因为它就是不停的那个沾到那些泥沙了，维修啊什么等等，所以它等到它离开孵蛋的工作之后，总要花一段时间去好好的把自己的羽毛整理一下。是，那其实这个筑巢看起来也不是很困难，那所有的东西也是就地取材。那我们这些人工巢的帮助它的部分是在哪里？其实最重要的是当年他们之所以在一个特定的地方去做了很多的这个巢位主要的是吸引大红鹤到那边去这个做窝生蛋。因为大红鹤这一类的迁移性的鸟类，它们有另外一个特性就是很恋家。它的出生地几乎就是它未来的繁殖地了。然后它年复一年的回到同样一个地点，同样甚至精准到同样的一个一个小范围，它回去那个地方去做窝，然后生蛋、孵蛋那所以这么所谓的对于它的那个巢位的忠实度或忠诚度非常高的时候呢，如果你因为当年1960年代、70年代的时候，因为大红鹤的很多的栖息地、繁殖地都被破坏了它回不去了，它必须得帮它营造一个栖息环境，让它去那边生蛋，它不能让它回到它去年去的地方，因为已经不在了。所以呢，它因为繁殖地的面积大量的缩减，所以呢，大家被迫都没有地方生蛋了。因此，它去到一个新的地方，所以它做了那些假的巢位呢，主要的是吸引它们一些红鹤去。当你有第一批的红鹤愿意进驻了以后呢，你就会开始形成一个群聚效应，然后更多的红鹤就会降落在那边，然后在那边开始生蛋，所以等于是吸引它换一个生蛋的地方，有点就好像帮他们迁村一样，原来的地方已经不能住了，我帮你把房子都盖好，那个地方美，请你到那里去住。没错。然后这个东西呢，在很多的鸟种呢，它用的吸引的东西不一样有的鸟像大红鹤，你用很多的巢位让它以为这边有很多
大红鹤在这边已经很多邻居了，对，已经很多人在这边来用了哈，那我也来用啊。那大红鹤当年就是成功的创造了这个条件，让他们从不安全的地方移到安全而且受保护的地方。那之后就发展成现在的族群数量。那这都是拜当年成功的让他们转移了繁殖地的一个很关键的一个动作。是，好像这种会迁徙的鸟类，它的寿命都比较长。那它们大概是会活多久？那还有它们在整个过程中，它可以生儿育女的数量大概有多少呢？大红鹤哈，我现在动物园里面哈，寿命最久的大概是80几岁，活这么久，活到80几岁，我有记载的啦哈，是1930年代的时候，瑞士的一个动物园。他获得了一只大红鹤，那个时候他已经是成年了，我们说他可能是4岁到5岁了。他死亡的，他是在前几年才死亡的，所以子孙满堂了。对，他的寿命可以在动物园里面有80年的寿命。是在野外呢，因为这个计划，因为这个法国的这个保护区，所以他们从1950年代、60年代。70年代开始有出生了以后，他们就开始上角标嘛，哈，上角环嘛，哈，所以大概是从70年代的后期开始上角环嘛，那到现在都还可以看到当年上角环的个体嘛，所以大概也有30-40岁在野外的记录了，所以就跟人的寿命差不多了。我想是一样的了。我想是一样的了。在动物园里面可以活到80岁的话，通常野外的寿命平均寿命会打折扣，大概打一半了哈。所以说40岁到50岁是很合理的。那他们在照顾自己的这个幼鸟的时候，夫妻之间似乎都是分工的非常的好。那像他们在照顾孩子的过程中，我们都会很好奇说，像有些鸟就是一辈子是一夫一妻，那大红鹤的状况是怎样的？而且去看他们这个求偶的时候的这个场面，就特别的可爱。是大红鹤，它基本上是同一个繁殖季节是一夫一妻。它花了这么长的时间，又是展示它的羽毛啦，又是摆动它的那个头部啦，又是上上下下啦。那配对了以后是那一季节就是2个在一起，然后抚育到那个小 baby 出生，然后小 baby 能够离巢，然后小 baby 到了隔1年要迁移季节的时候，大家再分散。那可是它并非终身一夫一妻啦。所以到了不同季节的时候，还是会换。所以他每一季都会再重新燃起热情，再去追求一个伴侣。对，重新展示，重新寻找配偶。对。是。那我们在影片中会看到有一大群的等于小鸟在一起。那不是都应该爸爸妈妈带着孩子吗？怎么会有这种一大群都是小鸟这样子的状况？对，这是跟他们育雏的方式有关吗？对，很有意思哈，因为他们的爸爸妈妈常常要飞很远出去觅食。它的那个繁殖地哈是干的地，至少不是淹水的地方。可是他们的主要的觅食地都是在浅水，或者是1公尺以内的水域吃东西。所以，他会离开小 baby 出去吃东西，然后再带东西回来喂小 baby。所以这个很重要。所以当爸爸妈妈都出去吃东西，在胃里面带食物回来喂小 baby 的时候，小 baby 会集合在一起。那集中在一起，然后也会有成年的个体轮流。看着，然后小的就集中在一起。那爸爸妈妈回来很有意思的是，数千只的小 baby 在一起的时候，爸爸妈妈怎么找到小 baby？ 对呀，基本上就是靠叫声。小孩子会一直叫一直叫，然后爸爸妈妈很容易就听到他的小 baby 的声音，然后喂东西，喂完之后再离开，再去吃东西。就是虽然有人可以帮你顾，可是自己的孩子还是得自己喂的。没错。那真的我们看到大红鹤它在进食的状况非常的有趣，尤其它的那个嘴巴是有弯钩的，是。然后它就是到合适的话，它可能要继续往南飞，或者是要去改变它的路径。是。这其实都增加它们在族群上很大的风险。没错，所以确实哈，我们看到很多的这种候鸟哈，它会有固定的路线譬如说往东或者往东南或者往西南这样子飞哈。然后即使在同样一个繁殖地哈，当它开始离开繁殖地的时候，也可能分成好几群到不同的地方去渡冬那这个跟带队的人或者是家族习惯会有很大的关系那因为这一类的鸟通常也都是长寿命的它的有很长的记忆，然后对于去年或者是小时候跟着父母亲走的路线，它都会有很深刻的印象，所以
任何这一类的迁移性的鸟类，为什么现在对于这一类的鸟类，保育工作需要在国际上需要做到跨国很少单一国家能够对于迁移性的鸟类做到很好的保护它几乎都要靠跨国的合作，然后把繁殖地跟渡冬区或渡夏区这一类的环境把它弄好。是，那我们在影片中我看到，为了要去帮助这个红鹤复育，在这个地中海沿岸就帮他们做一些人工的这个鹤巢。那我们看这人工鹤巢，它在做的时候，很像小孩子在做这个沙堆一样，而且每一堆其实非常的接近。那在这么密集的这个状况，他们的这个使用方式又是如何呢？通常这种集团繁殖的鸟种那它们通常都会聚集在一起。那聚集在一起有一个很大的好处是，大家可以比较安全了然后这个生出来孵蛋的成功率跟小鸟的存活率也会提高那我们看到他们用人工的一个水桶然后弄那个沙子，然后做成沙堆在自然环境之下，大红鹤就是这样的做窝的，它就是把它在站的位置的周边的泥土，把它堆一堆成一个蛋糕状，然后它在那个蛋糕状的上面呢，弄出一个浅浅的凹状的地方，然后让那个蛋让那个蛋不会乱滚。